我是皇后的内侄，臣子殿。你，看来他还是不知道自己为何会死。 你什么意思？听闻魏将军的夫人是皇后的表亲，这福祸相依的道理，我想你不会不明白吧？魏将军，这安都要变天了。昌鬼可是先死在老虎手里的，你个毒妇，你骂谁昌鬼呢？ 你就该跟你那疯子夫君一起下地狱！这巴掌是教会郡主谦逊做人，这巴掌是告诉郡主，我谢婉音的夫君还轮不到你来指摘。你谢婉音，郡主还想领教，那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做真正武将的女儿。